我们再花时间讲一下那个。所以呢，我们第一段呢、就是加背景音效，你贴上去基本上就 OK 了。那我们现在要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我们点下去之后啊，我们是不是要播一些音效的声音？好，比如说你可能写了一些游戏，可能打到某资料，那可能要惨叫一下，就可以去找一些音效进来。那我这边我先用简单的这个图形跟大家讲解一下点击的行为。好，所以我们回到 Edge 这边啊，任何图形都一样啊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就拿一个圆来跟大家讲。那我们今天是不是要针对它点击它的时候要做一些动作？我们是不是要按右键去增加一些活动给它嘛？所以我们就选这个。然后呢，我们对它的动作是什么呢？是不是 click？ 就是我点到它的时候呢，我要做的事情。好，我用错地方啊，等一下。好，我们要对这一个这边点击这个 click。那这个 click 里面呢，我们是不是要播放另外一段声音？那这另一段声音呢，我们必须要在这个看你要加在场景里面，还是要加在自己本身。好，这个没有任何的建议哦。说如果加在外面，你就可以；如果你里面有很多场景要去共用的话。如果你里面有很多场景要共用的话呢，你加在这一个 stage 这边呢，你就可以减少机体的使用。好，那你也可以把这一段加在自己物件本身。那我们这边例子要跟大家举的是我们加在 stage， 所以我们原本是在 stage 上面有载入一个 audio BG 的这一段，那我们再增加一段，就是我们载入一个射击的音效进来。好，所以我们把这一段复制起来。复制起来之后呢，我们到 Edge 这边一样呢，请你回到我们的 Windows Core 这边，点这个 Stage， 好，就是载入背景声音的这一段。我们原本是不是有一个背景声音的音效，就是这一行来载入嘛？那我们现在呢，要有一个射击的声音，也是一样，我们这边要去载入这个 SHOT 这一个档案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在 Audio 里面有一个就是这一个音效。好，那它就会自动帮我们载进来。那载进来之后呢，就会存在这个 SHOT SOUND 这一个变数里面。好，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呼叫它呢？也是一样，是不是这一个 shutdown 点 play， 我们就可以去做这件事情了。所以回到这个地方来，好，这个地方啊，我click按下去之后呢，我就会去播放这个。好，这样子，就是这个修哨，我们一载入之后就会把这个声音载到这个变数来嘛。那我们通过这个变数里面去 play 它，它就会这个音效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试一下。好，那你会发现有一个问题啊，就是当这个音效播放的时候呢，你会发现没办法再播了。好，我滑鼠是有按的哦。那这边呢，我们要做一件事情，就是你要去重新把它reload。好，所以我们在下面这边呢，我跟大家讲，你在播放音效的时候呢，这边你就是加上这个 shutdown 点 play 了。那如果你希望能够让它smooth一点，那我们必须要在前面再加上一个 shoot， 这个 shutdown 点那个 load， 重新把它载入一次，不然你只能进行一次播放而已。好，所以我就把这个拖过来。好，那我们回到这边，一样按右键这个，我们 click 的这个地方。我们原本是 play 它嘛，那在 play 之前呢，因为你第一次的时候有声音，可是第二次就没声音了，因为它已经播完了。好，所以我们在播之前呢，要重新再载入一次。好，这样你就可以去做连续的播放的动作。好，这样子就比较 smooth 一点。所以这个声音的应用不会很复杂，就是几个关键点，就是你有看懂，那基本上的行为都是一样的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，就是请大家把上礼拜那个练习，就是把你的背景声音跟
音效把它加上来。好，那加完之后呢，就是一样传到学校那个地方，